拥有先进的自动化餐具清洗消毒流水线，2条生产线同时清洗，回收的餐具通过分拣、漂洗除渣、浸泡消毒、整理排插、喷淋冲洗、清水浸泡，128道喷淋冲洗、高温浸泡、高温烘干消毒、紫外线消毒，分类单检，热缩包装。包装区通过送输带实行与其他区域的连接，最大程度上防止了餐具的2次污染。抽样检测、合格成品装箱入库等10多道工序，完成整个清洗消毒流程，打造消毒餐具优质品牌，为餐厅、饭店、学校、幼儿园等提供消毒餐具套装，让每位市民用上放心餐具，